大面里头攞老汤为主。點樣個大麵太死嘅啊？路口就有這種撈的大麵啊！我們今晚咪就複雜啊，嘅樣啊，大面里頭攞老湯為主，長頸、糖醋啦、浙草、甲南鼎辣咯，攞那湯夾了淋起來才香。伊叫我種菜食了里頭。了有人講到咩包括里頭南國螃蟹，我殺過殺的，殺過也螃蟹哦。這個骨頭熬好哩，煮專門去來煮到來白湯，了你做這個掛這個骨頭就為佢熬，熬了今日這個胃湯哩超來配。有個伊啦，加水湯咯，我唔但是鹹啊正伊啦，不是吞咗水湯好食，愛食的水湯啊。然後我來底下弄烤骨架，就是熬煮這胃湯就好。